你干什么？这是我的电动车。这是我的电动车。什么？你的电动车？这是我刚刚停在这里的，赶紧给我下去，下去！你怎么证明这是你的车啊？我怎么证明？我有钥匙啊，我怎么证明？你的钥匙能打开我的车？来，你看，有意思，怎么就成你的车了？怎么样？能不能开开？哎，奇怪了，还真能打开。你这不是废话吗？赶紧给我下去！我看过了呀，这是我的车牌号呀。还你的车牌号？我来看一下。有人。哎，我的车，给我停下！